第一个就是泌尿的部分，第二个就是生殖，像是子宫、阴道，第三个就是直肠。这三个器官呢，都躺在这个骨盆底肌群，骨盆底肌群就像一个吊床一般的把它们支撑住。所以如果这个吊床不稳了，产生松弛，那就会影响这些器官的功能。大家好，我是金介文医师。今天我们主要讨论的主题是有关频尿以及漏尿，就是所谓的尿失禁的部分。那什么是频尿呢？就是24小时一天内解尿超过8次以上。那有些人会伴随着尿急以及尿失禁的部分。尿急就是有一种不得不要去解尿的，也就是要把手上的事情给停下来，必须要立刻去撸厕。如果有来不及漏出来了，那就是所谓的尿失禁。尿失禁的话常见分成两种，一种是应力型尿失禁，像打喷嚏、咳嗽、爬楼梯、大笑等等这些负压改变而造成尿液漏出，就称之为应力型尿失禁。另外一种呢，则是急迫型尿失禁，就是刚刚有提到的急尿，尿液很急迫的感觉，来不及了，漏出来了，这样称之为急迫型尿失禁。这两种尿失禁的成因不太一样，当然治疗也会不太一样哦。至于夜尿的部分呢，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超过一次，就是两次以上，需要上厕所的频率就是夜尿。那为什么会有上述那些情况呢？撇开有些人膀胱比较敏感，或者是他的膀胱呢比较过动的情况，其实还可以分成男生女生来讨论这一题。男生的话呢，由于他的尿道比较长，所以小便呢容易淤积在这个地方，以至于就是有些人他会尿完尿以后，小便呢还会有在另外从尿道再渗漏的情形。另外呢，也会有因为老化以及就是这个射护腺肥大等等的因素。女性由于天生尿道就比较短，并且闭锁压力比较小，更年期过后由于荷尔蒙的分泌会逐渐下降，也会影响到它闭锁的功能。由于怀孕、生产的方式、肥胖及常年的腹部出力，例如搬运重物或者是蹲着做家事，都会造成尿道周围的支撑的组织，也就是所谓的骨盆底肌群的松弛，进而造成漏尿。骨盆底肌群呢，就是我们人体在骨盆腔最下面的这一块肌肉群。那可以看到这边骨盆腔它里面其实有三个重要的器官，第一个就是泌尿的部分，第二个就是生殖，像是子宫、阴道，第三个就是直肠。这三个器官呢都躺在这个骨盆底肌群，骨盆底肌群就像一个吊床一般的把它们支撑住。所以如果这个吊床不稳了，产生松弛，那就会影响这些器官的功能，例如像是尿失禁或者是漏尿的部分。如果因为骨盆底肌群松弛造成解尿、漏尿或频尿的部分，大概还是以女性为主。凯歌运动呢，就是骨盆底肌肉的训练以及强化，达到小便的控制，并且降低排尿以及漏尿的次数。不过凯歌的运动呢，执行的正确与否，有时候很难也用肉眼来看得出来，所以这时候会建议加入生理回馈仪器，用感应的贴片贴在会阴或者阴道或是直肠内，借由肌肉收缩的转换成荧幕上面的讯号，让运动的人可以直接看说动到的肌群是否正确，而且我夹的强度也是否为适当。它的这个治疗疗程的话，大概30分钟到45分钟，通常一个疗程呢可以做6次，一周一次。建议医师诊断符合这项疗程的话，费用可由健保给付。电刺激呢，也是加强骨盆底肌肉训练的一种方式。女性放入阴道，男性则放入直肠内，运用电刺激这些肌群的收缩，进而达到骨盆底肌肉训练的效果。它的疗程的话是每次20分钟，一周1到20次，执行3个月后要进行一次治疗的评估，也是可以健保给付的哦。磁波仪呢，其实也是一种骨盆底肌加强训练的方式，是借由电磁的效果。由于不需要将贴片放置在隐私的部位，所以患者接受这个疗程的时候不需要穿穿脱脱，更有隐私，而且接受这个非侵入性的治疗。它的原理呢是高强度聚焦电磁作用，刺激一定深度的骨盆底肌，在短时间内产生快速的收缩，而且是一定范围内的收缩，可以加强骨盆底肌的强度以及肌肉的张力，进而达到训练骨盆底肌并期望能恢复骨盆底肌功能的一种治疗的方式。这些治疗其实不只是女性，在男性身上也是有一定的疗效的哦。
肉毒杆菌它的治疗方式其实是借由膀胱的内室进进到膀胱内，将肉毒杆菌打在膀胱的肌肉上，去抑制膀胱肌肉的收缩，进而降低排尿的次数。那这项治疗呢，其实是必须经由医师诊断，并且接受一些侵入性进一步的治疗，才能跟健保局申请。肉毒杆菌会被人体慢慢代谢，必须要在6个月到9个月之后再重复的施打。这项治疗呢，也最主要是针对膀胱敏感过动的患者。如果患者本身是因为骨盆底肌松弛无力的话，其实是不太适合此一项的治疗的。如果是应力性尿失禁比较严重的患者，并且藉由凯歌运动啊，或者上述提到的这些非侵入性的疗法都不是很能改善的话，都会建议接受尿道的悬吊手术，在尿道后方给他一个人工的托带，增加尿道的稳定性，因而降低这个应力性尿失禁的次数。那女孩子的话，她伤口其实可以藏在那个阴道里面，所以外观其实是看不太出来的，而且呢，手术的时间呢也没有很长，日后呢就是每年回诊一次。男性的话，接受这类的手术大部分还是因为曾经接受过肾固腺手术的患者，然后产生的这个尿失禁才适用。他的伤口的话是在会阴，也就是蛋蛋后面大概2到3公分左右的伤口，也是放一个人工的托带在尿道的下方，日后也是需要定期回诊的。平时除了做凯歌的训练以外，尿急的时候呢，也不要急急忙忙的去上厕所，可以先坐下来，深呼吸个3到5秒，让这个尿急的感受过去之后，再以轻松从容的步伐走去上厕所。此时如果用非常慌张的这样屁滚尿流的冲进去啊，正好又有漏的话，会产生一个恶性的循环。往后呢，只要一有尿意，人就会感到非常的焦躁，而且就会想到一些过去失败的经验。我们要学习世界越快，心则慢，要懂得控制膀胱，而不是让膀胱控制我们。大家一起来做膀胱的主人吧！大家一起来做膀胱的主人吧！喜欢我们的影片，请按喜欢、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